老公啊，你来啊，你看咱这豆角都切那么多，你看怎么给它弄好吃？咱要不然这个做一个豆角芥末吃好吧？乖，盆中加入面粉，加水给它揉成面团，揉成面团给它醒面15分钟。水开放盐，把豆角下锅焯水，汤汁变色，给它捞出过凉。豆角给它切碎，放虾皮炒好的鸡蛋碎，放精盐鸡精13香，来点蚝油，来点食用油，给它充分的翻拌均匀。醒好的面分成剂子，让老妈给你擀成大薄饼，放上调好的馅料，给它一层一层的卷起来。水开上锅蒸15分钟，老铁们，这是非常好吃的豆角卷馍。如果你也喜欢吃，就给我们姐俩来个双击呗！感谢大家了，感谢大家，出锅！太香了。真好吃。走了，俺家吃饭吧。